来看第16届冬季大游行，拜六下晡伫咧高雄举行。这一届有万外人来参加。今年的主题是象征明年的选举，呼吁候选人重视性别优先、甲性别平权。打扮做古装变装红袖顶高悬红毛蝶，直到下晡这场高雄冬季大游行录影看到。 讲求就是平等嘛，不管是男女平等也好，性别平等也好，就是讲求世界一个平等和平这样而已。让更多人知道我们有就是权益，我们都喜欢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权利。 今年一摆高雄冬季大游行已经第16届，今年第一摆到凤山区举办。官方统计参加游行人数超过万人，也未少外国朋友来参加。今年主题聚焦伫明年的地方选举，希望想要参选政治人物，听无关反族群的心声，和性别平权的声音会被重视。 包括建立性别友善校园啊，然后性别友善职场啊，以及性别友善的医疗环境，还有性别友善观光，跟建立性别友善厕所，以及我们希望能够弭平性别资源的城乡差距。 主办单位表示，台湾加入亚洲第一个同婚合法国家了后，也有真侪爱努力的空间。2016年地方选举是要让政策推动者了解每一个族群的需求，也鼓励支持者斗阵为争取性别平权，投关键的一票。记者综合报道。